在我手上的这组充电电池是已经用了10几年的镍氢电池，因为它们至今仍然生龙活虎，所以每次使用时总是有种赚到的感觉。然而，一颗老电池似乎有时会让人觉得一下就没电了，那到底该不该把它丢了？想必有时您也会感到困扰吧。这时，如果您要问我该怎么办，基于本人东西没坏绝对不丢的原则，我们基本是不会轻易丢弃任何充电电池的，除非它犯了几个天条，那就是1. 漏液，因为漏液而弄坏设备，这是我们怎么也无法接受的。2. 无法充电，当然这得先排除充电器的问题。最后当然就是要看内组啦，但到底什么样的内组才算是有问题呢？它又怎么会影响到我们的日常使用呢？我们今天就要为此来展开一系列的测试。如果您刚好也有这样的困扰，那请一定要看到最后。现在我们就先来看看 ACIR 吧，因为它一般就是被用来作为评估电池健康度的指标。我们就来试试看，在量测 ACIR 的过程中，是否能学习到些什么。这是我们自制的内组量测版，上面就只有一颗 5.1 欧姆的参考电阻，很简单，对吧？因为量测 ACIR 的概念就是这么简单。我们要透过 M1K 输出一个 1K 赫兹的正弦波，施加在串联的参考电阻和电池上，然后量测电池上的分压值，即可换算出电池的内阻。例如，我们把待测物接上一个和参考电阻相同的 5.1 欧姆电阻，然后将 M1K 讯号输出设为 VPP 2伏 1K 赫兹的正弦波，我待测物就会直接分到一半的电压，也就是 VPP 1伏，所以量测结果自然也是接近 5.1 欧姆。那如果接的待测物是10 μF 法拉电容呢？换算成 1K 赫兹的负数阻抗就是大约15欧姆，而量测结果呢？大约是 10.7 μF 法拉 14.9 欧姆，还算是蛮接近的吧。而如果把待测物换成是电池呢？因为电池本身就是一个负数阻抗的结构，我们在电路上施加了交流讯号，那它的等效阻抗自然应该就能分到一些交流电压值。量测的结果显示了29毫欧姆，然后我们再看看它们的讯号分压情形。从波形图可以看到，我的输入讯号振幅约为 1.2 VPP， 而电池分到的电压只有大约7毫伏，比输入讯号足足小了160几倍。而因为电压电流基本没有什么相位差，所以电池的内阻基本是呈现了纯电阻性负载。因为电池内阻量测本来就不是一件太容易的事，多亏了 M1K 提供了足够高的量测精度，以及 Alice 软体内建的阻抗分析仪，才让这个电池的 ACIR 量测变得如此简单。然而因为精密电阻量测一般都是需要使用视线式的无损量测，才能有效的减少线损误差，而 M1K 的阻抗分析仪毕竟不是专为电池量测所设计，它的负端量测接点是直接接地并未分离，因此即使我们把待测物直接短路，仍然无法回避掉接点到实际内部接地点的线路，这段线路仍然会造成大约7毫欧姆的线路电阻值，这就表示刚刚我们量到的29毫欧姆内阻，实际上可能还要再减掉7毫欧姆，才是比较接近实际电池本身的交流内阻。总之，这部分的误差以后的量测我们自行脑补即可。现在我们要用我们改装的电池夹具来取代这块内阻量测板，这基本上是一样的东西，参考电阻同样是 5.1 欧姆。这样的量测架构，我是把它称之为半视线量测，因为只有在电池正端接点这边有用分离量测，可以有效避免线损误差，而接地点的部分是直接接地，所以无可避免就会有一点误差。
我们先用这个电池夹具量测刚刚这颗29毫欧姆的电池，先看看量测特性上有什么差异。得到的内阻值是41毫欧姆，但毕竟是接触量测，所以得稍微调整一下接触点，才能量得到最小值。大约是36毫欧姆，比刚刚的29毫欧姆又再大了一点。可能是因为又增加了这个电池夹具负端铁片到 M1K 接地点的距离，因此阻抗又大了一点。这样我们应该就可以知道要降低电池的线路阻抗是多么难的一件事了。总之目前看起来，我们的 ACIR 量测就是要把结果再减个6到10毫欧姆左右，应该就可以了。那我们现在要来量量看这个全新的 Eneloop， 我们就依它的 ACIR 量测结果来作为是一个全新镍氢电池的标准。原来就算是全新的电池，接触阻抗也同样有点大。而且它的内阻好像跟刚刚那颗也没有太大的差别，我们再换一颗看看。现在我们用这个布把电池的接点都擦一擦，看看能不能去掉一点氧化层。果然接触就好很多了，而且量到的内阻甚至是小于30毫欧姆，所以扣掉误差，也就是说这颗全新 Eneloop 的交流内阻甚至是有可能小于20毫欧姆的哦，真是有点惊人。另外，我这里还有一些年份不等的电池，我们就把它们全部测一测，看看能不能看出什么趋势。当然，在测试前，我们要将它们全部都充饱电，然后静置一段时间，以尽量让它们都处于相同的荷电状态。另外，还要把它们的氧化层全部都尽量清除，以减少量测误差。我这些电池依年份基本大约可分成3类，这颗和这组 Eneloop 差不多都是2014年使用至今。另外这批电池是先前拍片时采购，目前闲置的电池，年份大约是2022年，也就是使用了3年多的电池。然后是这2组最近买的。我们现在快速的来把这些全新的 Eneloop 再量过一轮，先稍微了解一下它们的内阻分布状况。量测到的结果分别是30毫欧姆、31毫欧姆、29毫欧姆。以及30毫欧姆，扣掉误差，这些电池内阻可能都有到20毫欧姆的实力，可以说是全新镍氢电池的内阻分布状况其实很稳定而且一致。那再来，我们就要用这组老 Eneloop 来试试，感受一下它们的差异。它们都是已经充饱电并静置了1-2个小时左右的状态。老 Eneloop 电池的内阻果然就比较大啦。第一颗的量测结果大约是58毫欧姆，然后是38毫欧姆，以及看起来最惨的这颗140几毫欧姆，而且完全降不下来啊。然后是最后这颗48毫欧姆。我们把这里的电池都测过一轮之后，得到这样的结果。这其中有几个比较值得注意的要素。
像是这颗电池明显已经有很严重的老化，因为它的内阻比起其他的高出非常多，其余的其实算是没有太明显的差异。这是因为大部分的镍氢电池的 ACIR 特性只有在寿命快终结时才会急剧上升，不然其实变化都不大。另外像是这颗虚标电池明明已经很明显的漏液，或是这颗先天特性就很差的电池，它们的 ACIR 值反倒都没有特别的异常。另外还可以再看一下底下这几颗碱性电池的内阻，从这边我们学到的就是说镍氢电池就算用个10年，它的 ACIR 值其实也都还低于碱性电池啊，所以有一点上升其实也不用太担心啊，因为对我们一般日常使用来说，比起 ACIR 值，反倒是直流内阻以及内存电量才是更重要的指标，但这些就得以后的影片再来做报告啦。感谢您的观看，最后别忘了帮我们点赞订阅哦，祝您顺心，我们下部影片见啦，拜拜。